纸条写的是给你的。嗯，什么来的？豆豆，隔壁百茶店门口见。哦，豆豆，你是不是在约会啊？我告诉爸爸去。那一个头，这到底是谁放在这里的呢？我看看去。到了奶茶店门口，人呢？一个认识的人都没有。姐姐，有人叫我给你的。哎，等等，那个人是谁呀？真奇怪。翻开奶茶店门口的一块石头。哎，豆豆，石头在那里。走，去把石头。游戏积分卡。豆豆，我来看看。你们俩啊，别给坏人骗了。是，泡泡姐，你也太不相信我了。哎，你们看看，这上面有一行小字。什么字？扫一扫积分卡上的二维码。嘿，豆豆，那赶紧扫啊。嗯，扫吧，豆豆。好，看看到底是谁。嗯，是谁呀、啊，豆豆？这里是小狗。这个人是谁呀、啊？我不认识这个人呢。佳佳，你认识这个人吗？不认识。泡泡姐，要不我问问他吧。如果是骗子，肯定会露馅的。好，你问问他。如果是骗子，我马上就打110。这里是小狗，请问你是谁？找我有什么事？啊，泡泡姐，他回了。面对奶茶店。往右200米，再往左500米，再往右100米，再往左300米，我就在那里等你。泡泡姐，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现在是大白天，肯定不会有什么危险的。哎，等等我！头都怪晕，终于到了目的地。妹妹，妹妹，你终于来了！妹妹，骗你是小狗是你？对呀、啊，用这种方式请你来参加我的生日派对，是不是很神秘啊？神秘个南瓜！下次能不能别搞这种非老的东西啊？烦死了！我都差点报警了。你们小屁孩都这么会玩的吗？啊，这有什么不对呢？做个成语成功，被你做成马汉全席了，就不到成。别跑、啊！不走就不走，我最讨厌妈妈对我不找作业了。爸，你还真敢走，有本事就别回来了。真是这么老虎。对了，豆豆在妹妹家，我也要去，他家零食可多了。哦，原来是冰天雪地。对了，妹妹，我们快点把作业写完吧。豆豆，妹妹，我来了。佳佳，发生什么事情啦、啊？怎么一副乱糟糟的样子啊？阿姨，妈妈说我的成语填空都是乱写的，把我赶出来了。啊！多大点事？快过来，阿姨给你辅导啊。我妈是不知道这水是有多深吧？真的呀，阿姨，那你快教我吧。妹妹，今天你妈妈肯定会大开眼界。第一个，冰什么，雪什么？注意看阿姨的手势啊，冰雪冰雪。哎，阿姨，你应该指这个冰糖雪梨。哎呀，不对，豆豆刚教了我，是冰天雪地。对，是冰天雪地。下一个啊，可什么可什么？全是吃的。对，可歌可泣，可有可无，可喜可贺。哎呀，说得我口干舌燥的，我去喝点冰水啊。爸爸、啊、妈妈被我气晕了、我们赶紧去看看。妈妈等等我。佳佳，你快走啊。我马上来。等我找到点零食再走。妹妹这个冤大头肯定会倒钱的。放学后，
老板，给我来4包辣椒。好嘞，你拿好了，一共4块钱。哎呀，聪明，快掏钱呐！原来渣渣用的是缓兵之计。渣渣，你掏个钱怎么那么费劲？哎，算了，要不我来掏吧。哎呀，豆豆，那多不好意思啊。那给2包辣条。嗯，我们是一家人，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又可以免费吃辣条了。老板，给妹妹，家长，这是渣渣请你吃的。渣渣，谢谢你喽。免费辣条确实好吃，佳佳记得找钱哦。老子豆豆，你这个老妖精，这个辣条钱我一定会想办法要回来的。回到家，吃翁葱，摸云明聪明。豆豆，都说你聪明，你能把这个乒乓球沉入水里吗？这个简单，别去游。你要是做到了，我把这个乒乓球吃掉，那你可别反悔哦。反悔，我就是乌克兰大白猪。如果你做不到，你就要还我4块大头钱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沉入水底，你把水倒掉干嘛？你就看吧，奇迹马上出现。沉底了，是吧？你那么厉害，你能让它再浮起来吗？浮起来，我就再给你3包辣条，当然可以。看好了，佳佳，谢谢你再给我3包辣条。欺负妹妹，妈妈认赌服输。要不你替佳佳回答我3个问题，答得上来，那3包辣条我就不要了。妈妈加油，保护辣条。宝贝，你放心啊，赶紧问吧。妈妈，你先说3遍大白猪。这还不简单，大白猪，大白猪，大白猪。你再说3遍大黑猪。大黑猪，大黑猪，大黑猪。请问你是什么？大白猪。宝贝。给我点关注啊，佳佳，你写的是错别字啊！骗人，别找理由偷看我的日记。写不出来，那你亲妈叫啊，别偷看妹妹的。宝贝，给。好心没好报，明天得不到奖品可别怪我。鸡你太没道德了，嘿。妈妈你辛苦了，长大后我一定要报答你。这是嘛呀？第二天，这些奖品孩子们肯定喜欢。哇，这个咕卡套装就是我一直想买的，我好想要。这是寒假日记，大部分同学都写得很好，只是有一个实在离谱。哎，这本是佳佳的，你仔细听，里面有大惊喜。是吗？那我要仔细听听。这个本子好像我的呀。我的妈妈早起忙中饭，累活全都干。妈妈你辛苦了，长大后我一定要报答你。Yeah.
臭爪子竟然也能想到这么好的办法，不行，我得看看美美和菲菲去。妈妈要怎么画才好看呢？我就说嘛，菲妹妹肯定想不出什么好办法。有了，把妈妈的照片放在下面描一描不就好了吗？他竟然也能想到好办法，去菲菲家看看去。妈妈，我画好了，白字也敢交上去，李菲菲我就知道也会偷懒。菲菲，你纸上什么都没画呀？妈妈，你不懂，这是一张有故事的画。终于找到一个比我差的了。第二天，昨天给大家布置了画画作业，大家现在来欣赏一下。嘿嘿，我觉得小团子和美美还是会送给我的。我就等着看老师被抓到的鱼车晕过去。这是美美画的，我的妈妈画的挺像，不错不错啊。就是面面不懂，能不像吗？这是豆豆画的路灯，用色不错，非常棒啊。怎么还不是我的？这是小团子画的美美画。李菲菲，你怎么坐到板子上了？老师啊，我画的是一条鸡腿。你都不傻是吧？什么都没有，哪有两个鸡腿？老师啊，今天都被我吃完了，当然什么都没有啦。下个不画就拆了。你，我天哪，你的妈怎么又是又吵？你气死我了！一个字，绝。放学了，我是一个分。阿姨，我来帮你拿吧。佳佳，别！哎呦，是佳佳呀，不重，阿姨自己搬就可以了啊。阿姨，你就让我帮你吧，我力气可大了。佳佳，阿姨都说不需要了，我们走吧。豆豆说的对，你们赶紧回家吧啊！哎呦，阿姨，我今天作业都写完了，不着急回家，就让我帮你吧。快点，佳佳真的不需要。阿姨，就让我帮一次嘛。哎呀！阿姨，对不起，佳佳不是故意的。猪队友，佳佳。王叔跑回家中，吓死我了。嘿，妈妈，你在做什么？好香啊！哎呀，宝贝回来了，正好妈妈需要你帮忙。妈妈要佳佳帮忙，你想清楚了吗？胡说什么了？哦，是不是让妹妹帮忙？你嫉妒了？哼，就是，一杯两块去。亲妈妈都不知道，佳佳就是个名副其实的猪队友。把青菜倒进去，你赶紧把锅盖盖上，动作要快啊！知道了，妈妈。哟，水开了，锅盖来了。哎呀，冒冒失失的，这点小事做不好。你不是说动作要快吗？给你3秒钟，马上就出发教室。猪队友真是一坑一个准呐、啊！你们有这样的猪队友吗？评论区告诉我啊。又见水母头，粉丝好可爱啊！你能把蛋糕拿出来，蛋糕就归你。豆豆，这个能行吗？奶奶，你就放心吧。第一步，放纸巾。萌豆豆，你傻了吧？拿纸巾盖住就能把蛋糕拿出来吗？你就看着吧。第二步，倒水。豆豆真傻了，你以为你在吃傻吗？哦，吃傻的时候要诚信，不能说话。
王豆豆，魔法的哈梅斯袜子怎么灭啦？三二一，开！妹妹给，我就说嘛，没有豆豆搞不定的。我今天还真不信了。紫金湿了吗？这还用说吗？肯定湿了呀！贝贝，你就出招吧！如果你能让这个紫金不湿，哼，这100块钱就是你的。李贝贝，你就不怕输了你的零花钱？小鱼我不怕，我就算着老王豆豆压根就不行。行不行？试试不就知道啦。因为被子里的空气阻止水进入，所以紫金没有湿。算你聪明，不过这个告诉我们一个什么道理呢？这个实验告诉我们，在外面混呐、有人罩着很重要。对呀、我就是要豆豆罩着我。你们那个小雨是我瞧不起你们。贝贝，你慢点走。你们喜欢豆豆的科学实验吗？关注我，看更多有趣的实验呢。穿上了新衣服，佳佳，到了学校记得换这件干衣服啊！妈妈给你放书包啊！不换，我一整天都要穿新衣服。妈妈，我有办法让佳佳换成干衣服。就凭你，你要能做到，这500块都给你。500块，这么多？放心吧，包在我身上。这500块，你拿的包才怪。去学校路上。不冷吗？什么湿衣服？我的是新衣服，但早晚都冷的。他真的爱臭美，其实呀冷得要命。好冷啊，这风吹得我好舒服啊。到了学校，现在学校大门急需一个值日生站长，哪位同学想去？在大门之日，那不是全校同学都能看到我的新衣服？有了，这怎么办？值日中。同学们，你们都没发现吗？我今天穿的新衣服。心里在开始。老师怎么这个表情？哎呦我的妈！怎么大哥哥也是这个表情？难道我的衣服那有脏东西？奇怪，怎么连着三个人都是这个表情？怎么回事嘛？耶，心理战成功！那就是我的新衣服不好看，佳佳，快换上这套吧，这套好看。大豆，你实现的太及时了。臭美的人还得这样子。哇，500块钱，明天请英语老师大姐姐大哥哥吃大餐，你们说这样好吗？心里种下一颗种子，哒啦滴哒啦。班长，班长，快点打我！菲菲，快点跟他道歉！班长，班长在骂人呢。
想办法阻止。决战时刻，李飞飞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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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哼，王八蛋！等，我来做裁判。炸鸡，薯条，开始吧。让芳芳要汉堡。哎呦我的妈！看什么？快开始啊！我都等不及看谁赢了。四眼怪，我早就看不顺眼了，今天绝人之风。爆炸头，上次你伤了我的文具盒，今天这笔账一起算。这炸鸡也太爽了！可乐嘉宾告辞啊！哎，别光说不练啦，快开始啊！我们马上开始啊！对，放马过来啊！啊，好吃到停不下来！啊，不出一秒钟，佳佳就会过来抢炸鸡吃。果然好吃！佳佳，你不打架吗？打的，吃饱了才有力气打呀！这样不公平，我也要吃饱再打。对，先吃饱再打。我敢打赌，他们肯定不会再打了。你们说呢？